很多人都说现在真的是就业市场的寒冬，不但是起薪很低，只有22K， 这工作也很难找。国内十月份的这个失业率是4.33%，比去年同期还高出了0.03%。难怪经济部在昨天举办的征才博览会就吸引了大批的人潮，现场有158个厂商释出了11000个职缺，而其中啊，麦当劳大举征才，这储备经理月薪起薪是4万块钱，还有一家这个3C 产业保障15个月的年薪，果然这些摊位被瞬间就给挤爆了。包括传产、民生、化工、科技、餐饮等158家的厂商提供11000个职缺的经济部就业博览会，上午在世贸二馆开幕。那其中餐饮业最受求职者的青睐，像是鼎泰丰招募海外的人才，王品集团要储备干部，而麦当劳有展店计划，在3年内需要上1000名的储备餐饮经理，研究所毕业，起薪4万，很有吸引力。那我们的储备餐饮经理是4万块起薪，那我们的实习经理是3万块起薪，那我们欢迎这个对餐饮兴趣有兴趣的朋友，那你喜欢与人互动，那欢迎加入麦当劳。还有3C 产业的摊位也人满为患，像是台积电需要工程师，奇美电还有创建资讯需要研发人才，其中创建一年保障15个月的薪水，享劳保。是我们公司是保障15个月的年薪，这是最低限度的保障。那其中有2个月是年终，那每一季都会有季奖金的发放。国内十月的失业率达到了4.33%，比去年同期要攀升了0.03%。人力银行表示，到了年底想换工作的人不少，而到了过年之前呢，还可能有更多的人要换工作。那政府有不少的征才博览会，求职者可以多注意。